在上海人的美食手册中必定记载着瑞福园这家老牌餐厅。以道地上海菜为特色的瑞福园已陪伴好几代人成长，在许多当地人心中有如自家厨房。菜肴不仅可填饱胃囊，也是深藏心中的回忆。限量供应的大黄鱼棒打小馄饨，这道名称俏皮的菜肴，炖的雪白入味的鱼汤和内馅鲜美的馄饨，不只让上海人赞不绝口，在外地客口中也得到名不虚传的盛名。其他包括酸甜酥脆的油爆虾和肥而不腻的红烧肉都是招牌料理，完全不打马虎眼的料理精神充分表现在口味上，也成为众多顾客的心头好。